机器人第一次违背出厂定律维修自己，而且仅仅只用了1小时10分钟，他就给自己装了条新腿。要知道，这对于人类机械师来说可是整整1个月的工作量。除此之外，他还会偷拿一部分可能对自己有用的零件。这种种行为都说明机器人很有可能觉醒了自我意识。发现这一现象的2个人类都感觉不可思议。不料这时仓库的门铃突然响起，女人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就被陌生小孩一枪毙命。或许2人的发现触及了别人的利益，男主杰克也顾不上那么多，开始疯狂逃命。过程中他钻进了一辆汽车，可他怎么都没想到，司机竟是刚刚改装自己的机器人。不知何时他还学会了驾驶汽车，为了躲避追杀机器人狂踩油门，可前脚刚甩掉追踪者，后脚他们的车也发生了侧翻。等杰克再醒来，他已经被4个机器人带离了城市。因为太阳风暴，除了之前杰克生活的城市外，地球上其他地方早已经被辐射而不适合人类生存，所以杰克命令机器人立刻带他回到城市。没想到机器人却说，城市对他和对机器人来说都已经不安全。遭到机器人的拒绝之后，杰克独自踏上了返回城市的道路。机器人体内残留的要保护人类的法则让他们只好跟着杰克，直到杰克再次体力不支晕了过去，才又一次被机器人带走。一路上他们对杰克非常照顾，只是杰克却始终保持着警惕。他偷偷将信号枪藏在身后，然后给警察发去了求救信息。收到消息后的警察很快赶来，可他却将枪口对准了杰克。原来在杰克离开的这段时间，所有人都以为杰克背叛了人类。察觉到杰克要被伤害的机器人不断发出警告，不料却惹得警察直接对他们连开数枪。眼看警察逐渐疯狂，杰克被迫掏出信号枪打伤警察，而和警察一起来的男人见状直接开车逃跑。他这一走，杰克彻底失去了为自己辩解的机会。果然，机器人制造公司得知杰克和机器人的情况后，当即决定要消灭发现机器人觉醒自我意识的所有人类。原来早在机器人生产初期，人类就创造过一个没有任何规则限制的量子机器人。 During 8 days, we had a free-flowing dialogue with that unit. On the 9th day, the dialogue came to a halt. It wasn't that it stopped communicating with us. It was we stopped being able to understand it. 显然，没有法则限制的机器人完全不是人类能够掌控的。而一旦被人类知道有这种机器人的存在，机器人公司不仅会被全面抵制，就连人类都可能遭遇前所未有的危机。所以，觉醒自我意识的机器人和杰克必须被消灭。另一边走投无路的杰克只能跟着机器人一同前进，因为他被机器人告知，前方他们的根据地有帮助杰克离开的汽车，而且指引他们的机械师就在那里。